大家好，我是叶子，每天用简单的食材分享好吃的家常菜做法。咱们今天来分享简单又营养的大锅烩菜的做法。烩菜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选择蔬菜，这里我们准备了适量的生菜，还有孩子爱吃的土豆和千张。把所有的食材洗净后，先进行改刀。千张在有些地方也称之为豆腐皮。把千张改刀切成均匀的长条，切好后抖至松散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把土豆从中间一分为二，然后再把它切成较厚一点的大块，这样做出来可以让它的口感非常的绵软入味。切好后把它和蔬菜放一起备用。豆腐的蛋白质含量比较丰富，也是非常受家人的喜爱。准备适量的嫩豆腐，把它切成厚一点的大块，切好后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把锅烧热后，再加入适量的油。油热后，根据个人的口味添加适量的辣椒酱或者是豆瓣酱，然后再加入一块的火锅底料，用中小火把酱料先给它充分的炒香，炒至融化，把它煸炒出浓郁的红油状态。这个时候再把准备好的姜末和大葱花倒入锅中煸炒增香，把它们在锅中充分的炒香后，再加入适量的开水。接下来再根据食材的用量添加适量的盐，加入适量的鸡精提鲜，再加入适量的胡椒粉。调味后把锅中的汤汁搅拌均匀烧开，然后先把切好的土豆块添加到锅中进行煮制。这里我们还准备了适量的午餐肉，还搭配了一些常吃的牛肉丸，增加丰富的营养。如果不吃荤，这里也可以不用添加。汤汁烧开，肉丸煮至到柔软，这时候再把切好的千张添加到里面，过节剩下的酥肉也可以添加到里面。在煮制的过程中，把准备好的豆腐块也添加到里面。大锅烩的做法非常的简单，而且营养丰富。天凉的季节也是非常受家人喜爱的做法。豆腐煮制到入味后，最后再加入青菜略微烫制。青菜也可以用吃火锅的形式边吃边烫，这样做出来的大锅烩菜非常的简单方便，而且营养丰富，开胃又下饭。天凉的时候很受家人的喜爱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击收藏，在家试试这种做法。我是叶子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哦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